那在彰化县西的海岸边啊，有着一处被时光遗忘的一个军营，那我们称为蛤蜊兵营。那它也是一群退伍军人重新生活的出发点。对啊，杰哥，这里的营舍看起来虽然老旧，但是每一砖一瓦都承载着过去的故事。你了解这里的历史吗？当然，在早期的时候，为了防止敌人能够偷潜入上岸，这边早期驻守了100余名的官兵。那随着时代的进步之后啊，那部队缩编，然后这些的退伍军人啊，也就在留下来了，在这边，然后以养殖蛤蜊。然后自给自足生活。哦，原来蛤蜊兵营的名字是这样子来的，真是特别耶。是啊，他们不仅守护着海岸线啊，然后也在这边重新建立了家园。虽然我们身后现在只是留下了这11栋的建筑物，那这建筑物也证明了他们当年的奉献以及他们的坚韧。杰哥，不会吧？你现在带我来吃的是猪肉冰？这你就不懂了吧？不懂。这家七头家的猪肉冰啊，可是深港的传奇，在这边的历史已经有70年喽。哇，比你老，30，哎，没有啦，算不出来。对啊，所以它就是咸咸甜甜的感觉嘛，是真的。它是将猪肉混入到冰里面，让它能够在甜中带咸、咸中带香的猪肉冰，而且它口感是扎实的哦。杰哥，你确定这是我们军粮行程的一部分？太香了吧！当然喽，来到彰化不吃阿全控肉饭是对军粮的不敬。你看这个皮，哇，多么嫩，而且它的肉啊，完全的都不柴，连我学长啊都赞不绝口。真的耶！所以它不是整块一起卤，而是切开来。哦，难怪它那个里面的控肉都是整块整块。对啊，对，那这边的话，它的肉跟皮会先分开处理，之后再用包覆的方式再重新处理过。它直接化掉了。非常的软嫩可口，对不对？我们现在在地人都爱来吃的阿三肉圆，没错，彰化就是要来吃肉圆，对吧？当然啦，来到彰化，当然有名的就是肉圆。你要看一下这一家，我觉得很特别，是你看它的外皮就是炸的酥酥脆脆的，感觉好好吃哦。早期的时候啊，老兵在出操结束完毕，能够来这边吃一碗霸王，就跟上了天堂级的。所以它已经很久了。对啊，我刚才说过，民国40年的时候，它就已经成立到现在了。那我们就先吃啦，好好享用它吧。哇，杰哥，这里超漂亮的，很像电影的场景哎。对啊，很多时候在早期的时候，我们当兵啊，都是在这种车站，然后大家都是背着背包，然后拖着行李，然后泪眼汪汪、依依不舍的时候，搭上火车前去从军。那杰哥，那为什么会伤心呢？是对家人不舍，还是对另一半的不舍？其实都有因为早期的时候不像交通现在这么的发达，所以早期的时候要从这一个地方到达第一个地方，就好像到异地去。然后而且以前的当兵来说的话，可能动辄就是接近2年的时间，所以在这个时候啊，在车站的时候都会上演一些依依不舍的画面。就真的像韩剧电影里面演的，最近很红那一部《苦尽甘来遇见你》，他们就真的哭得稀里哗啦那样子。对，没错。那有经历过兵变吗？这不好说吧。我们现在来到了彰化必去的景点之一，那就是八卦山。它是有多八卦呢，杰哥？当然是非常的八卦，因为八卦山是彰化市很著名的地理跟宗教的文化中心。那会在这边建佛像，也就是为了希望能够照看这边的众根跟守护这边的众生。难怪这边超壮观，你看我们这边就看到整个城市的 view， 超殊胜的。还有杰哥，你知道它是什么时候建的吗？
那当然是一定要知道的喽。这尊佛像的话是在1960年所兴建的，那本身高达22公尺，也是当时台湾在露天佛像最大的佛像其中之一。难怪这里是彰化的信仰地标。没错。心诚则灵吗？可以许愿吗？许愿的话，佛像在后方，你许错边了。许的话会成真吗？许的话哈，心诚则灵。乱跳还很尴尬。你们要干嘛？杰哥，我们现在来到了深港的秘境，超漂亮。然后讲到秘境哈，是深港也有蛮神秘的仪式，叫做送肉粽。没错啊，在彰化沿海地区，例如说像深港、鹿港这边啊，如果村庄里面的话，有人因为上吊而过往的时候，村民的话他就会集结起来，礼请法师来做一个送煞的动作，那我们也称为送肉粽。哦，那听起来的话，好像不是一个恐怖的东西，而是陪他们走最后一段路这样子。没错，希望他们可以真正放下离开这样。其实很多的仪式啊，它主要仪式其实除了表面上看起来像驱煞，其实实际上的意义的话，它可能是做一个分离，然后让亡者能够好好的走。是，所以真正的害怕并不是死亡，而是被遗忘啊。没错啊，就像军人，他不怕死，他只是怕被忘记而已。是，人生就像操场，有人冲刺，有人休息，但军人总是第一个上场，最后一个离场。这一集送给每一位曾经守护我们的人，生命值得被珍惜，承诺也值得被记住。谢谢你们，让我们学会什么叫坚持，什么叫永不放弃。人生这条路上啊，每个人都可能曾经是某个岗位的战士，不管是为了家庭、为了生命、为了理想，还是为了自己。对，愿我们都能带着前进的心，还有精力回望。如果你喜欢我们这支军旅影片的话，也别忘了按赞、订阅，还有分享给你的亲友哦。下一集的话，我们将继续用脚走文化，用心来体验生命，致敬每一位勇敢前行的人，为生命、为忠诚、为每一次无声的告别。敬礼。